在台湾史这个领域在还没有被重视之前，他就是一个先行者。作为台湾史的研究，民间的学者里面，他算是第一人。庄佑明从小在大稻埕居住成长，建于1920年代的庄协发杂货店，是台北第一处被指定为古迹的杂货店。庄佑明眼中的大稻埕是老而不残，老而弥新，虽为建设所埋，但记忆并永久留存。在这个十字路口的店其实是非常重要的店，因为现在看起来好像贵德街整条都没落了，但是 在比较早的时间来讲，贵德街跟金陵北路86巷这家口它是非常重要的店，包含说这一栋的古迹。庄佑明老师的这个老宅啊，它比较简单，但是它有它另外一个趣味，它是非常好的红砖，所以你一眼望过去就是以红色为主。这一带的骑楼啊，会比迪化街的骑楼啊，顶阿卡会比较高，就是说它可以避水患。它希望透过一个管子，我们叫落水管，把它集中起来，这样下雨的时候才不会滴滴答答，好像门口都是水。人类其实是用生命来写历史的，你知道吗？然后真正的能够让历史来见证的，反而是建筑。所以我们今天才要来谈建筑。那十年前那时候，我们在大邱的时候，因为它最主要其实是漏水，所以它的屋行啊，它的那个整个物价来讲，真是状况非常的糟。所以我们考虑到是说，它原来的空间的那些特色要被保留下来，甚至一楼的那个干妈甲的所有的那些木柜啦，那些内装，包括地坪，我们全部都按照原来我们调查的资料，全部都做回来。当时庄协发这个名字啊，是庄先生的母亲，就是当初的干妈甲的那个名字，所以我们也按照原来的方式就把它做回来，而且挂在原来的地方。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庄佑明先生把他的这个工作室叫做庄协发文史讲亭的意义。庄佑明一生为台湾文史记忆奉献，凭着热情及使命感，完成50多册专著，并担任大稻埕逍遥游导览，带领超过10,000人上街走读。所以逍遥游应该讲就是1997年的6月开始走，然后走到了2020的7月的第一个礼拜天，他没有请假过，连那个台风天哦，台风只有3个人哦，他跟那3个小朋友说：“我们不走出去，我现在就在马祖港口讲给您听。”是大稻埕逍遥游后期，他几乎是看不见他这样子，但是这些都不影响他继续去导览。所以我只要有他1/10的毅力就好，我应该就成就大事了。庄佑明常说：“大稻埕逍遥游走一次少一次。”没有想到，2020年7月成为了最后一次。庄佑明于父亲节的前一天过世，后代为他举办了追思会，总统也亲临现场，亲颁褒扬令，表彰庄佑明对传承台湾文化的卓越贡献。我们比较伤心的其实是说，这个房子的灵魂其实是庄佑明先生。有一阵子空了之后，每个人进来都觉得有点失落感，就是好像那个味道不见了。庄佑明后代将部分藏品、历史相片、文物收藏、手稿、出版品于千秋街店屋中定期展出。老师说过很多很精彩的话了，他其中有一句话说：“无论走多远，都要回到原点。”他会说这个，然后他也曾经说：“我想做一个不孤单的孤独的人。”庄老师，
我们也好久没有听到您唱歌了。好，这个歌我就唱一次，也是留一个纪念的啊。庄永明的身影会逐渐淡去，但是飘移在乡土天空上的云彩依旧是来去自如。